在佛牌收藏的領域中，許多新手甚至部分資深玩家都將鑑定證書視為唯一標準。回顧過去20多年泰國佛牌市場的演變，我們不禁反思，過度依賴證書是否偏離了收藏本質，甚至成為了許多人不斷繳交學費的根源。今日，我們從更深層次的行業視角，重新審視證書在當今市場中的角色。第一，驗證機構的壟斷，商業卡與人情卡的泛濫，規模越龐大，越具話語權的鑑定機構，往往越容易成為利益輸送的溫床。在龐大的商業利益與盤根錯節的關係網驅動下，所謂的權威防線有時顯得脆弱不堪。收錢出卡與人情卡早已是圈內屢見不鮮的現象。當一尊佛牌的真偽與價值不再客觀取決於其本身，而是取決於送驗者的人物與資金時，我們不禁要問：這些大型機構發出的證書，究竟是保護莊家的防護網，還是淪為了變相收割新手韭菜的農場？這種對標準的操縱，無疑是對真正佛牌信仰與歷史的踐踏。第二，漸漸失傳的真功夫，材質與工藝的辨識。真正的佛牌鑑定是一門融合了歷史學、冶金學與材料科學的嚴謹學問，從金屬合金的氧化、古法鑄造的特定模具痕跡，到粉牌用料的自然風化，這些都是歲月留下的無可取代的印記。當市場只認可那張印有條碼的塑料卡片時，往往忽略了去探究佛牌本身的物理特徵。這種本末倒置，讓許多流水線生產的商業牌得以憑借證書在市場上大行其道。第三，信仰與法門的真正價值。高僧大德督造佛牌的初衷是為了傳遞慈悲、護佑善信，其核心價值在於師父的修為與加持的法門。一張證書可以證明其出處符合某個機構的標準，但永遠無法量化這尊佛牌背後的願力與能量。將信仰的載體完全基於商業評級，或許是當今收藏界最大的遺憾。證書可以作為參考的輔助工具，但絕不應該成為蒙蔽我們雙眼的眼罩。培養自身的眼力，深入了解佛牌背後的歷史背景與材質工藝，才是避免在收藏之路上持續繳交學費的根本之道。各位牌友，你在收藏過程中是否曾經遇過證書齊全但實物存疑的經歷，或者曾因為缺乏證書而錯過了一尊真正的好牌？歡迎在評論區分享你的經歷與看法，我們一起理性探討，還原佛牌收藏的真實面貌。